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面包派，每天分享生活中实用小妙招。鸡蛋呢，我相信每家每户都有，但是我们的鸡蛋保存的时间并不是很长。它呢，不管是放到冰箱还是说放在外面，保存的时间呢都不是特别长。但其实呢，今天教大家2个方法，不用放到冰箱里面，也可以让它保存1年都不会坏。那到底是哪2个方法呢？一起跟视频来看看吧。鸡蛋呢，我相信大家家里面肯定都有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如果我们的鸡蛋买回来没有放冰箱的话，那它保存的时间不长；放冰箱的话，保存的时间也不长。那么我们的鸡蛋到底该如何正确的保存呢？那可以放在我们的大米里面。我们将我们的鸡蛋拿出来，可以观察一下我们的鸡蛋。我们的鸡蛋呢，有一头是尖头，有一头是圆头。我们将我们的尖头朝下，这样呢，蛋黄就会上浮，这样不会有细菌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鸡蛋就可以保存的很久哦。用这个方法呢，我们的鸡蛋保存1年都不会坏哦。这个方法可以让我们的鸡蛋呢跟细菌不会接触，这样的话可以保存很久。如果你家的鸡蛋呢买多了的话，可以用这个方法试一试哦。第2个方法，家里面的鸡蛋如果是整盘的买的话，那么我们的保存方法也很简单。我们先呢拿出我们的鸡蛋，将我们的大头呢全部朝下，也就是尖的这一头呢全部朝下哦。每一个都拿起来观察一下，把尖的这一头呢全部朝下。我们的尖头全部朝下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上面盖一块毛巾。我们盖毛巾呢，是为了让它不跟我们的空气接触，这样的话，我们的蛋呢就可以保存很久，即使是保存了1年，我们的蛋都不会变质哦。那是因为呢，我们的鸡蛋原本里面是会有一些缝隙的，这些缝隙如果长期跟空气接触的话，是保存不了多久的。我们盖上了一层毛巾，这样的话，我们的鸡蛋就不会跟我们的空气接触，所以说呢，保存1年都不会坏哦。这2个保存鸡蛋的方法你都学会了吗？是不是非常简单实用呢？学会的话可以把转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都可以学到用到。这期节目呢，我们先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